大家看一下啊，很多人啊，这个咳嗽啊特别难受。这个咳嗽呢问题也比较多。我们看一下啊，我们咽喉部位，你看这个咽喉，我们在咽喉这个侧面这个地方啊，就是这个是下颌骨嘛，就下颌腘骨肌这个地方呢，就咽喉部位两侧，你找到它的这个比较紧的，为什么咳嗽呢？就是支气管要扩张，气管要扩张，因为气管里面有东西，它不舒服难受，那么你要把咽喉这个地方打开，把气管全部通道打开。它能舒服，一舒服它就不会产生咳嗽的现象。所以说你只需要把这个地方呢，你给它打通，按一按，揉一揉，这个时候呢就能很好的去帮助它呢把这个位置呢给它松开。那松开之后呢，你会发现它嗓子这个有不舒服的问题啊，它也会逐步的会缓解啊，这个效果非常棒。那如果说遇到这个问题，我们用这个方法就可以了。那有的人呢可能说是在我们的下面，一咳嗽这个地方难受，那么也简单，双手，一只手按到这，我那一只手把这个松开。一只手按到这边，把这一侧给它松开，也是一样的。你做个3、5分钟之后，你会发现它的咳嗽的这个问题啊，就得到解决了啊。因为咳嗽其实手法调的这个咳嗽，这个效果很好。咳嗽你只要明白原理了，它很简单啊。我们需要做的就是你把它明白了之后，按照这个方法去做，它就有效啊，效果非常棒。你们尝试一下就知道了。好，刚才呢跟大家去讲解的是我们的这个咳嗽，大家把咳嗽看明了没？很简单吧？这是按什么位置？舌骨这个地方，舌骨啊，舌骨肌下颌的这个地方，只要你这个地方松了，咽喉部位有异物、有难受的，有这个气道比较窄，然后你吸气的时候，鼻子吸气、嘴巴吸气的时候，它气管太窄，你用这种方法做完之后，这个现象立马消失啊！这个只要你这个地方有咳嗽的，就立马消失。看明白了没？自己咋做？哎呀，你看这个手放在这个，自己就可以做嘛。你有咳嗽，这个只要是这个地方里面我们引起的咳嗽，你把这个地方通开，它立马不咳了。那每个地方咳嗽不一样啊，对不对？这种位置就局部，在局部就能解决的问题。